我是文編Richard。 如果Woman喝醉酒， 我會送她四樓。 我是文編的Alison。 我會扔下她在房， 然後自己去開房玩。 我是文編Tina。 我會認下她。 我是文編阿Sek。 我不會理她， 由得她死。 我是文編Square。 我會報警， 因為Woman是不會喝醉酒。 我是文編Joanna。 我會執她成戒酒員。 我是文編Cassie。 我會扔她下賽場。 我是文編Aaron。 我會幫她拍條片。 我是文編Chorus。 我會逼他爆了他的東西出來。我是美編阿美。我會戳他爆料。我是美編善豪。我會丟他到廁所。 Hi， 我是美編Kendra。 我會拖他出走廊。 我是美編Kaya。 我要將佢交俾Hotel， 我哋Hotel好學生嘅。 Hello， 我係美編Natalie。 我會叫人嚟圍觀。 我係美編大頭仔。 我會剪咗佢條焦。